欢迎您收看本期的节目，我是镜片600度，我们来拆个快递。留了一张纸条，上面写了耳机的序列号以及故障的描述。连接蓝牙不正常，耳机放进洗衣机洗了，进水，大概粉丝描述是2周左右。这是苹果的3代耳机，就是 AirPods Pro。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稍微检测一下，看它是什么故障。那既然是连接手机不正常，那我们就来检测一下是耳机的问题还是电池仓的问题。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耳机，看上去外观的话没有很严重的腐蚀啊。我们希望这耳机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个耳机的话通常是不会进水的，它里面的喇叭跟后面的话是非常密封的。如果拆过的朋友应该知道，里面打的胶是非常多的，除非你放在一个密封的容器里面。里面装满水，然后对外部加压，它可能水会进去。一般的，像我们平时洗脸啊，掉进洗脸池里面应该是不会进水的。我们先给它充个电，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电流。目前充电电流是50几毫安，这个可能是不正常，但是也有可能它的电池仓长期亏电，需要一个激活的过程。我们先给它充一回来试一下。我们充了大概有几分钟啊，它还是50几毫安，这肯定是不正常。那接下来呢，我们把电池仓给拆开，看一下里面进水的情况、腐蚀的情况是什么样子的。3代的电池仓拆解的话，跟1代、2代差不多，整个思路就是把所有的边胶割完之后，一撬就上来了。我们需要用到几个专业的工具，跟2代、1代稍微不同。第一步呢，还是把周围的边胶给割开，因为它有胶水粘在外壳跟电池仓内座粘在一起，我们需要给它分离。转弯的地方呢，我们用这种专用的工具啊，这样插进去就行了。接下来呢，我们来快进。我们把周围的边胶全部松完之后啊，轻轻一撬，它就出来了啊。我可以看到里面还有水渍，但是不在显微镜下面观察的话，目测是腐蚀不是很严重。但我不知道电池的情况怎么样。一般进水的话，最容易出问题的就是电池和按键的开关以及无线充电线圈的焊点的地方容易腐蚀到。因为它主板的话打了全部都是胶，那种防水胶，从2代开始打的胶是非常多，一般不容易进水，除非它胶没有打到，机器打的时候呢疏忽了没打到啊，它就会有腐蚀。正常情况下不会。像3代进水的话，最多的地方就是电池座连接主板的地方，那个排线座容易进水。那接下来我们在显微镜下面看一下，看腐蚀情况怎么样。主板看上去的话，腐蚀不是很严重，可以看到它的防水层非常的厚。电池的电极、正负极的话，腐蚀也没有很明显的霉渍啊。等会我们来给它烘干一下，烘干完之后看能不能充上电。看电池的电极没有就是很厚的铜绿啊，或者是白色的霉斑也没有。电池座跟主板连接的地方也没有明显的腐蚀啊。我们给它烘干一下，来看一下能不能充电。接下来我们用热风枪来给它加热一下，加的时间稍微长一点啊，温度要打低一点。烘干好之后，我们插上充电线来试一下吧。哦，电流可以了啊，可以到319毫安左右。1代、2代是200多，3代是300多，这是正常的充电电流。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拿个耳机来试一下，看一下它的耳机电池仓是不是正常的。我要拿我的耳机吧，它这个耳机我先不试，因为我这个耳机是好的。我们先拿个左耳试一下。啊，这是左耳，看一下能不能亮白灯，亮白灯就可以。放上去啊，不用按按钮啊，就可以亮白灯。刚刚我们测试了一下，它的耳机是没有问题的，功能都正常。就是这电池仓，电池仓有什么问题呢？电池仓目前不漏电，它的原因就是故障就是放入耳机它自动闪白灯，就你不按按钮的话，它也是白灯。你连接完手机之后，它还是白灯，就是无线白灯。它这种情况一般都是按键的开关的排线进水腐蚀导致的话短路，或者有阻值，没有完全短路可能有阻值。我们需要给它更换一个开关排线。给大家演示一下啊，现在是闪白灯状态啊。
好，连接好了。大家可以看到它不亮绿灯啊，直接还是白灯闪。进下一遍连接，无限循环，就是这个情况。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给它把这个排线来更换一下。在更换排线之前，我们先把这个开关来测一下，看是不是有阻滞。我们先把这个排线从主板上拆下来，拆下来之后呢，我们用万用表啊来测量一下开关之间有没有阻滞。正常情况下，如果没有阻滞，它是无线闪白灯的话，无线连接的话，那说明主板有问题。好，万用表打到电阻档、欧姆档，看一下，140多的阻滞。我们在显微镜下面操作吧。接下来呢，我们在显微镜下面的排线给更换一下。更换这个排线呢，需要给它加热啊，然后翘起来，然后换一个原装的排线就可以了。那个排线我们就已经拆下来了，旧的坏的排线，我们给拿下来。啊，这就是坏的排线啊。我们准备一个新的排线给装上。好，这个耳机的排线我们就已经装好了，开关排线还有无线充电的排线在一起。我们先来试一下，看它连接好之后还闪不闪白灯了。耳机已经快连接好了啊，已经连接好了，它现在已经不闪白灯了，正常了啊。现在已经不闪白灯了，它是闪绿灯，不是闪绿灯，它就是常亮绿灯，说明在给耳机充电或者充满的状态。那这个耳机的故障就是因为进水导致开关短路，无线的闪白灯。那这个 Pro 的话就修好了，我们测试2天没有问题，我要给粉丝发回去。好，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节目，下次节目我们再见，拜拜。